庆祝双十国庆，驻菲代表处提前在马尼拉举行国庆酒会，现场冠盖云集，包括菲律宾前总统罗穆斯、马尼拉经文处理事主席裴瑞斯等菲国政要，以及台商和侨胞共上千人出席。驻菲代表林松焕表示，台湾是菲律宾第七大外国投资者，双边经贸交流密切，菲律宾在人口地理上的优势可作为台湾通往东协的门户。菲律宾是东协里面表现最亮丽的国家，同时也有人口红利，人口结构非常的年轻，劳工的素质非常的好，英文流利，而且跟台湾具有地理的优势，只有一个半小时的飞机的行程，所以将来菲律宾可以作为我们通往东协共同体一个蛮重要的 gateway。菲律宾侨界举行国庆餐会，在马尼拉席开100桌。菲律宾台商总会会长郑国斌特别感谢侨胞的贡献。每当台湾遭受灾难，各国侨界、台商朋友们总是爱国不落人后，挺身为台湾坚持奉献，为中华民国在国际发声，这就是华界侨界一脉相传的光荣传统。今年菲国侨界将有50位侨胞返台参加国庆活动，驻菲代表林松焕也为华侨国庆庆贺团授旗。晚会最后，侨胞挥舞国旗，高唱爱国歌曲，在歌声中祝福中华民国生日快乐。